美军逼近中国不足20海里，绝密无人机一现身，无可匹敌。刘强东步马云后尘，未老先退，移红三代接手京东。限级令风声鹤唳，一位央视当红女主持或已遭殃。中企甩卖海外资产105亿，逼近史上最快速度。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9月7日，欢迎收看第4期的《望维读报》，我是 Jennifer。自称天空观察者的美国人福格尼特在菲律宾马尼拉南部吕宋岛的索罗贡附近看到了一架神秘的飞机，但是没有听到它的任何声音。该机正从关岛飞往中国附近开展行动。这似乎是8年前传出的美军秘密武器，具有划时代意义的 RQ-180无人侦察机，如今现身南海，引发关注。据悉，美军不同类型的侦察机、巡逻机近日频繁在中国附近上空活动，其中一次距离中国领海已不足20海里。福格尼特拍摄的照片显示，这架飞机采用飞翼布局，机身呈菱形，机翼细长，喷气动力似乎装备2具引擎，具有非常明显的隐形特征。但不同于目前已经公开的任何一款无人机，这张照片在社交媒体上迅速传播。福格尼特拍摄的飞机的形状和轨迹跟去年10月份飞机观察员罗伯·科林斯基在加州爱德华兹空军基地附近拍摄的相符。当时那张照片被认为是这款绝密无人机首度现身。而英国《周日邮报》则引述专家的话说，从各种特征判断，福格尼特拍摄到的这个神秘飞行物毫无疑问就是 RQ-180无人机。2013年，美国航空周刊首次报道了诺斯洛普格鲁曼公司研制的这款无人机，它满足了美国空军在高度防御的敌方空域进行远程的穿透性的空中侦察需求。动力今年4月的报道说， RQ-180具有无可匹敌的性能，或成为美军机发展中最重要的军用飞机。维基百科则说，爱德华兹空军基地的工作人员将 RQ-180拟称为大白蝙蝠和西卡卡。目前外界不清楚美国空军拥有多少 RQ-180， 也不知道每架 RQ-180 的成本是多少。先进的 RQ-180 可以完成卫星、全球鹰和 RQ-170 Sentinel 无法做到的事情。其大约130英尺的翼展可以在短时间内飞越可能数千英里的距离，并在必要时穿过敌人的防御。多年来，美国空军一直在建立其太平洋隐形无人机部队。根据空军空战司令部的编辑年度报告，美国空军早在2019年就开始在关岛部署 RQ-170， 而据报道 RQ-180 于2016年左右开始抵达。去年9月1日，美国国家利益杂志刊出的文章称，祝你好运，中国美国空军 RQ-180 无人机正飞往亚洲，透露目前部分 RQ-180 经部署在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未来将在美中军事对抗中发挥重要作用。另据南海战略态势感知发布的消息，9月4日到9月6日，美军不同类型的侦察机、巡逻机进入中国黄海、南海和东海上空活动，其中一次距离中国领海已不足20海里。9月6日，北京电商龙头京东集团创办人兼总裁刘强东宣布卸任，总裁职务将由零售首席执行官徐雷接任。至于刘强东是否可能步入马云等人后尘，备受讨论。此一讯息震撼中港财经界，各界都在追踪徐雷是谁。据网上爆料，徐雷是被称中共元帅徐向前的孙子，红色背景强大。网上直喊刘强东被割韭菜了，被共富了。据中媒报道，京东集团6日宣布，刘强东将把更多时间投入到长期战略设计、年轻人才培养和乡村振兴事业中，而总裁职务将由徐雷接任。徐雷将负责京东集团各业务板块的日常运营和协同发展，并继续向首席执行官刘强东汇报。刘强东2004年创立京东集团，2014年京东集团在美国纳斯达克证交所挂牌上市，刘强东身价大涨。截至目前为止，刘强东已卸任了包括京东数字科技控股有限公司、京东物流全资子公司、京东云计算全资子公司在内的约数十家公司法人代表、董事长或其他高管职务。自去年12月以来，中共市场监管机构屡次对京东集团施压，要求其遵守更严格数据和放贷监管措施。外媒则认为，刘强东可能在中共整肃民间企业风气下，步上马云、张一鸣、黄峥等人后尘。有分析人士指出，这几位离任的总裁都正值富强年龄，
如果不是外在的压力，应该不会轻易离开自己开创的事业。刘强东离职应该和最近中共第3次分配财富有关。这些富豪除了捐钱之外，卸任也是保护自己不被清算的方法之一。知名财经评论者冷眼财经指出，接任刘强东的徐雷没有高学历，家族与军队有直接关系，传是中共开国元帅徐向前的孙子，从小在军方大院长大，典型红3代的权贵家族。父亲是徐向前唯一的儿子徐小岩，徐小岩是中将军衔，曾任军区副司令员。徐雷曾一度辟谣指他否认是徐向前的孙子，但外界都不相信这项辟谣，更相信他是自保的说辞。冷眼指出，当初引荐徐雷进入京东的是号称中国投资女王的徐昕，直接称是大院交代，获得刘强东的特别关注与提拔。习近平连日来下重手整肃演艺圈，还传出发布限级令，清算非中国籍艺人的消息。限级令至今只是一个未经证实的传言，但在中共制造的肃杀气氛中，没有人敢低估其杀伤力。继刘亦菲、李连杰和王力宏等被热传可能要遭殃之后，央视当家女主持人董卿又因为儿子是美国籍引起关注，甚至被传遭列入下一轮清洗名单。近年来，忙于在大陆淘金的谢霆锋就抓住9月5日接受央视采访的机会，公开表示自己已经在申请退掉加拿大国籍了。在这种风声鹤唳的时候，董卿突然跃入各界视野。值得关注的是，首先在封杀外籍艺人的报道中提到董卿的是马来西亚的中文媒体《中国报》，该报与被归为亲共媒体的《明报》同属世界华文公司。在这篇报道中，《中国报》说，董卿之前曾经为儿子是美国籍这件事解释过，说只是希望让孩子接受更好的教育。但在这波限级令中，这件事又被拿出来抨击，还有人骂董卿是双面人。作为曾经连续13年主持春晚的央视当家主持人，董卿与中共权贵之间有错综的关系。去年4月，前中共公安部副部长孙立军仅1周后，以中国经营报打头阵，中国媒体就开始起底董卿的丈夫密春雷爆发式的发迹路线及神秘的资金来源。从报道披露的发迹时间段及构建资本帝国的领域和地区等等细节，密春雷被疑是孙立军的白手套。当时还有传言指董卿是孙立军的情人，曾为孙赴美生子。正如赵薇出事后，他与曾庆红家族的关联逐步浮出水面一样，董卿的背后也牵扯江曾派系的势力。观察人士认为，如果董卿也被消失的话，真正的原因不是他将儿子送到美国入籍，而是他们夫妇与中共权贵资本的勾连。就在几年前，中国企业还在大举投资海外，如今从废弃物处理到基础建设、公用事业等各式各样的海外资产，中企几乎都反手为卖。据彭博报道，中国企业今年以来宣布的海外资产剥离计划价值达到105亿美元，创至少1998年以来第2高水准。按当前速度，2021年将改写去年的史上最高纪录150亿美元。中企有意出售的资产类别，其中一种是废弃物处理企业，像是有政府背景的首创集团和北京控股，都在考虑出售他们的海外相关资产。而中国天银6月同意以18亿美元出售西班牙废弃物管理公司 Urbizer， 其他还有从事基础建设、公用事业的公司也在这批出售名单上。根据彭博先前报道，首创集团正寻求以10亿美元的价码出售该公司2014年以大约6.67亿美元收购的新西兰事业。这些出售海外资产的中企大多没有财务压力，他们正在处分的是在疫情期间低利率环境挑到的会赚钱资产，而如今价格都已飙涨，因此才出售变现，落袋为安。特别是对现金流强劲的公司更是如此。尽管出脱这些资产有助部分中企取回资金，并投入其他领域，但鉴于外国政府的审查力道加大，透过此类销售筹集资金的中国企业将会发现，要把这些资金重新投入其他海外资产会很难。去年，澳洲、印度和欧盟都收紧筛选外国公司收购建议的规定，而这些举措普遍被认为是针对中国，结果导致中企的海外并购交易量下滑。也有一些中国企业因压住非核心业务而受伤。从家电零售业务起家的苏宁控股，今年试图卖出负债累累的意大利足球队国际米兰足球俱乐部。今年5月，该俱乐部同意橡树资本集团的救助协议，可能导致苏宁失去控制权。中金公司的 Bagrin Angelov 表示，过去绝大多数并购活动都是中国公司购买资产，基本上是单向的。
现在是有买有卖，中国公司既在买入也在卖出少数股权，并购市场变得更加多元化。以上就是今天万维读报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频道，同时也欢迎您点赞、转发、分享我们的视频。大家晚安，我们下期再见。